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的卫浴空间设计。很多时候你问客户，一个家里面最重要的空间是什么？标准回答我们想可能是客厅、餐厅或者是卧房。但是啊，你问3个女生，会有1个告诉你，我觉得卫浴空间是我最在意的空间。这一次啊，我帮客户特别挑了这个很漂亮蓝色纹路的大板瓷砖，让它整个气势跟花纹呢有别于一般制式的卫浴空间。那大大的台面是客户非常喜欢的，底下就是各式各样可以做收纳的空间。那当然呢，你在马桶旁边一些备品空间放卫生纸的，好，或者是这种相关的一些配件能够放的地方，其实都很重要。那我在这边还做了一些小平台，因为现在时候啊，大家以前是说我们坐在马桶上会看看小说、看看手机，现在都是滑手机啦，所以我们一定要有一个很方便可以放手机的架子，避免手机不小心掉到马桶里。再看到我后面这里的浴缸，你看这个柜子打开以后啊，它下面呢我们特别做了一个标签，就是这是以后我们浴缸管道的一个维修孔。那这个如果说以后你觉得下水比较不顺啊，或是可能是毛发堵塞，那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维修孔打开来，然后再去修水管，这样子就不需要去拆浴缸跟维修了。